这个是儿童玩具车，它的供电呢有6伏的，有12伏的，这是12伏的，它是根据电机来决定的。后面呢2个电机啊，前面呢只是辅助，它主要是靠后轮驱动前轮，属于后驱，对吧？这种东西呢，一旦损坏了很鸡肋，找修电动车的不给你修，有些师傅会修，但是绝大多数师傅呢都不会修这个东西。这是指修电动车为例啊。找修家电的呢，基本上很少有给你修的，多数呢也是不会修啊。这个呢也是走了好几家，最后呢介绍到我这儿了，然后呢说好价格留在这儿了，现在已经搞定了。这种玩具车呢最容易损坏的部位，第一个部位呢就是这个倒顺开关啊，一会儿呢单独拿一个让大家看。倒顺开关呢是最容易损坏的部位，第一个部位。第二个部位呢就是这个脚踏板开关啊，它就是个开关啊，这2个检查呢都没有损坏。第3个部位呢就是它的控制板哈，很多人说它是控制器啊，这个不是啊，这是控制板，几乎呢是没有卖的，这是控制板。然后呢电机损坏的几率呢不是特别高啊。这个呢就是它这个车的毛病呢就是这个控制板坏了，也有叫做控制器的，其实它不是，它只是一个控制板来控制电机呢正反转的。然后呢要么解决了，怎么解决呢？我是重新给它换了一个倒顺开关，因为用它原来的怕后期再出问题，对吧？咱们一次性就给它解决问题。换了个倒顺开关，然后呢给它改了一下线，因为倒顺开关有懂行的师傅都知道，对吧？是来控制电机正反转的，所以说呢换了个倒顺开关，重新改线，把这个车呢搞定了。然后咱们现在后轮呢给它架起来了，好方便测试啊。然后咱们看，这是总开关打开，然后呢这是打到前进哈，然后咱们脚踩这个踏板，你会发现呢转了哈。然后咱们打到后退，转啊，然后打到停止，停止呢就没有任何反应啊。这个要落地，这个轮子要落地呢，车就走了。这个倒顺开关的主要目的呢是来改变这个电机的方向。大家看这个电机就2条线，看到了吗？那这边也是啊，它这个方法就是说通过倒顺开关来改变电机正反转的电压，因为无论你这电机是6伏的还是12伏的，这2端，比如说白的接正，直流电的正极，对吧？绿的接负极，这样是电机是一个转，绿的接正，白的接负，又是一个转。但是在你骑行的时候，你没法手动调这个转，是吧？所以说你需要用到倒顺开关，倒顺开关就是这个意思。这个呢已经完美搞定了啊。然后呢给大家看一下倒顺开关哈，这个呢就是它的，这个就是一个倒顺开关，看到了吗？里面接线呢是这个样子的，看。这面和这面这2条线跨了2条线，看到了吧？它一共呢6个点都要用啊，看，就是这个样子的啊。所以说改这个东西呢，你要知道倒顺开关如何接线啊。下个视频呢给大家讲一下倒顺开关如何接线啊。它一共是6条线都要用啊。它主要目的呢是通过电池的电压上来接到倒顺开关里，通过倒顺开关反下的线，然后接到电机上来改变电机这两端电压的正极、负极，来通过进行代换啊，就转换，通过这个开关来转换，改变电机正负极两端的电压。一会儿绿的是正，白的是负，然后呢切到后退，绿的负，白的正，这么来回切换，这样是从而实现电机的正反转，非常简单啊。你只要弄明白倒顺开关接线和这个直流串离电机接线，这个活呢就可以干。你不明白，你就干不了这个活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这个呢就是直流串离电机啊。串离电机呢还有交流串离电机，对吧？这个是直流的，是需要供电、电瓶供电的，有用6伏的，有用12伏的，这个是12伏电瓶。这个车呢就完美搞定了。好了，下个视频给大家讲一下倒顺开关接线啊，拜拜。